各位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组装一台12代中阶 i5 CPU。那这个电竞游戏机的整个流程，首先 CPU 是 i5 12400F 传统硬碟，这个是希捷2TB 的传统硬碟。记忆体是16G 微刚的记忆体。固态硬碟，这个是金士顿的，容量是1TB M.2 的固态硬碟。主机板华硕的，这个是红版哦。其实华硕很少出这么特殊颜色的，像红色的板子。型号是 EX-V660M-V5 DDR4 的主机板。显卡，这个是华硕的 RTX 3050超频版 PCIe 4.0，记忆体是 DDR6 8G。我们来看一下它这边型号 RTX 3050，没错。这个是电源供应器80 Plus， 型号 GX 750。好，那现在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快速把零件拆好之后，就进行组装。机壳没有介绍到，我们来看一下机壳。哎呀，机壳啊，拍不下去。基本上它就是透明侧板，这是客户他选择的。到时候组装好之后，我们再来看。我们在帮客户组装这些零件的时候，会把这个全部的零件的盒子都会留给客户，包含它里面的说明书盒子，我们都会帮他把这个盒子折好，然后等一下就是会放在主机板的盒子里面，全部的零件都会帮客户做集中。记忆体，哦，它这个 i5 的风扇黑化版的，很漂亮。平台，哦，电源供应器我已经在这边线都已经先接好，然后把这些线都先装好，就是在这边确定它可以正常开机之后，我们再把这些设备装到电脑主机，比较不会出错。如果你在这边都不能开机的话，你装到主机又要再花很多时间再把它拆出来，这样就很浪费时间。所以，与其这个样子，倒不如就是先裸测，先把问题，假设不能开机的话，可以在这边先把问题先找出来。OK，成功点亮。那我们现在
要做的第一件事，并不是马上把它安装起来，我会先更新 BIOS 到最新的状态，避免客户在使用的时候会有一些硬件上的不稳定，所以我们先更新 BIOS。我刚刚已经从网络上下载了这个板子最新的 BIOS， 放在这个随身碟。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主机板，它现在的 BIOS 是什么版本哦？这里 BIOS 的版本是1603，跟现在最新的已经差了2个版本了，它有解决一些不稳定的问题。那我们现在来更新一下，哦，选到这边，在 BIOS 这边选到这里，然后往下找到有一个华硕升级 BIOS 应用程序3，点它，哦，然后选来这个我们现在要更新了这个 BIOS 的版本，它的版本是2015的版本，哦，把1603更新成这个2015的版本，按一下 Enter 键，这边哦，再跟你做最后一次确认一样，我们选4就可以了。OK， 我们现在再来看一下 BIOS 的版本，现在已经更新到2015了，这是它现在最新的版本。那没有问题，我们现在开始来做组装，把这些零件都装到机壳上吧。现在上机测试一下。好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电脑我们都已经安装好了，这个机壳很漂亮了。那这个我们还可以去按这个按钮，它上面有一个按钮，你去按的时候，它会变换不同的灯光效果。你看，现在红的、蓝的，有没有很多？那我们还是按到最初的那个炫彩，哦，这样很有效果。上面这个防尘网脏了就从这边清洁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电脑的配置。当然，我们系统是，好，这个是第12代的 Intel Core i5 12400F 时脉2.5，那机体是16GB，作为系统 Win11专业版 2H2 的版本。显卡的部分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是 NVIDIA 的，这边哦 RTX 3050 8GB 的记忆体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核心，哦，它这边是一个插槽，核心数是6，逻辑处理器是12，哦，等于是有12个执行序，所以这个跑起来非常非常的快。2颗硬碟，这一颗是吸磁碟是1TB 的，这个是M.2 的固态硬碟，那另外有一颗
低磁碟资料碟，它是2TB 的一个资料碟。好，那该有的一些基本应用软体，像 Office 这些都有安装。美工软体全套的影音剪接、音乐影片剪接、音乐影片转档，还有美工绘图、影像制作都有。好用软体有很多好用的软体，工具很多哦。然后这里有网络电视、电影软体，客户可以线上看一些院线片、连续剧、追剧都有，还有即时的电视都有。好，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喜欢的请点赞、订阅、关注，谢谢收看，再见。